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西，歡迎來到我的視頻。前兩天羅根甲流發燒特別的嚴重，發燒、嘔吐，也不吃飯，喝水也喝得非常少。這次我準備給羅根做一個中國傳統的補品，名字叫做朱雀湯。應該有的人知道，中國有四大神獸，有青龍、白虎、朱雀、玄武。青龍，龍現在是看不到，白虎，虎肯定是有。朱雀現在也看不到，朱雀是能飛的鳥，身上冒着火的鳥。那個玄武就屬於那種王八、烏龜一類的動物。這次我要做的朱雀湯不是用朱雀去燉湯哈，朱雀我也找不到。朱雀湯就是用的那個雞蛋做的一個湯。當然用那個柴雞蛋、散養的雞蛋是最好的，但是現在柴雞蛋、散養的雞蛋買不到的，就用普通的鸡蛋就可以。来，我們先看看朱雀湯的材料有什麼哈，有雞蛋，有香油，還有紅糖。這個材料非常簡單，每家每戶基本都有，但是做法是有技巧的。這個朱雀湯的材料準備好了，就是那個雞蛋、香油還有紅糖。現在我準備做這個朱雀湯的器具，準備了一個碗，這個碗是打雞蛋的，還要燒一壺開水，還要準備一個鍋，這個鍋裡邊放水，隔水放一個碗，這個碗是盛朱雀湯的這個碗。做朱雀湯以前，我還要去跟罗根說一声，爸爸要給你做朱雀湯了，一定要喝，爸爸給你做了，不能不喝，要給他一個心理建設，因為羅根有一點點挑食。走。爸，看我沙發啊？看我沙發。哦，我的天哪！來，我們看看羅根做的沙發。哎呦喂！還做的雙人沙發是嗎？可以兩個人一起坐的沙發。你這姿勢還挺悠哉。羅根，爸爸給你做了一個朱雀湯，一會兒你要喝啊。這個湯是甜的，因為你前兩天甲流發燒嘛，也沒有吃東西，爸爸做一個湯讓你喝了之後身體強壯一點，好不好？甜的是方便麵嗎？不是方便麵，甜的湯讓你喝了身體強壯的湯，好不好？好臭腳。哪有臭腳啊？記住一定要喝啊，爸爸給你做一定要喝，知道嗎？知道臭腳。你就知道你的臭腳，記住啊，別不喝哈，你要不喝爸爸就傷心了。知道了，臭腳。知道了，臭腳。沒有辦法跟你交流。OK， 我們做朱雀湯的第一步就是要開火，把這個水燒開，把這個碗燙一下，一定要把碗燙一下哈。這個也是做朱雀湯的關鍵步驟，一定要讓這個碗是非常燙的，不能讓這個碗是涼的。看到這兒，大家應該也都猜到了，這個朱雀湯其實就是開水沖雞蛋。為什麼一個簡單的開水沖雞蛋，人們起這麼一個高大上的名字啊？朱雀湯，你還要用四大神獸的名字來命名哈？我想過兩點，第一點哈，就是為什麼叫朱雀湯？第一，因為這個雞蛋吧，在中國幾十年以前都是非常稀罕的食物，就是這個雞蛋這個食材，在中國幾十年前都是非常有營養的，不是每個人都吃得起的。這人們因為物資匱乏，吃不上什麼好東西，身體都比較瘦弱，比較孱弱，身體不是很強壯，所以人們能吃上雞蛋就是對身體非常補的一個食物了，所以人們起了這麼一個名字叫做朱雀湯。第二點是我個人的觀點哈，這個雞蛋都是營養非常豐富的食物哈，如果咱們經過高溫煮雞蛋，或者是炒雞蛋，或者是各種高溫烹制，也許會讓這個雞蛋裡邊的一些營養物質所流失掉。通過開水冲的方法，能保留一些這個雞蛋裡邊原有的營養物質。這就是我思考的兩個點哈。第一點就是以前人們非常窮，吃不起好的食物，有一個雞蛋就是已經非常有營養的食物了，就是非常好的補品了。第二點，也許是這個雞蛋經過高溫的烹制，會讓雞蛋裡邊流失一些營養物質，但是如果用開水去冲的話，這個雞蛋會保留這個營養物質，讓人的身體吸收這個營養物質，會有助於咱們身體的強壯。這就是我思考的兩個點。OK， 我們第一步做朱雀湯的準備已經準備好了，就是這個碗用那個開水燙，這個都已經非常燙了。不要把這個碗拿出來，就把這個碗放在開水裡邊，讓它這個碗是非常燙的一個狀態。我們現在做第二步哈，第二步我們打一個雞蛋哈。
你可以打1个鸡蛋，也可以打2个鸡蛋，根据个人的这个食量来哈。因为洛根嘛就1个小孩，他吃1个鸡蛋我感觉就可以了。如果吃2个鸡蛋，也许会吃不完浪费掉。把鸡蛋一定要充分的打散，不要放盐，也不要放油，现在什么都不要放，先把鸡蛋打好了。咱们一步一步来看一会儿这个朱雀汤的成品是怎么样的。OK， 这壶开水也已经开了啊，现在咱们立马做朱雀汤哈，不要等这个水凉了，水凉了就不行了哈。好，接下来看我的操作步骤哈，这个非常的关键，鸡蛋已經打散了，然後這個壺裡邊的開水，我們把這個雞蛋和開水同時倒入到這個碗裡邊，同時倒入，好，基本就是已經完成了。我們現在看看這個朱雀湯的狀態怎麼樣啊？來，拉近一點，我們來看看這個朱雀湯的狀態，看這個朱雀湯。這個蛋非常的嫩滑，這個蛋應該是已經完全熟了，因為用100度的開水去沖這個雞蛋，而且這個碗也是非常的燙，這個雞蛋應該是就是熟了的。如果家裡邊有那個無菌蛋或者是生吃的雞蛋，我感覺更適合做這個朱雀湯，因為你那個水即使不是非常的燙，應該也沒問題。接下來我們往裡邊加一點點紅糖。好，放1點就可以了哈，根據自己的那個喜好，你想吃甜的你就可以多放一點，想吃清淡的你就可以少放一點。咱們現在放點醬油，不是醬油，這個是香油哈，香油就是芝麻油，不要點太多哈，輕輕一點就可以了哈。紅紅的朱雀湯，來看這個朱雀湯，紅紅的朱雀湯，還有香油的味道，味道還是可以的哈。你在幹什麼？撓媽媽腳呢。啊，你用小棍兒撓媽媽的腳。來，我再看看你怎麼撓的媽媽的腳。來，讓我看一看你怎麼做的。哎 ，What are you doing？ 你真好玩，羅根。洛根，你好奇怪呀！一會兒媽媽一腳把你踹下來。你咋這麼奇怪，洛根？太淘氣了。是啊。這個洛根真的是非常好奇怪呀。這個羅根真的是非常好奇怪呀，羅根你淘氣的點兒怎麼這麼不一樣啊？哎，羅根，羅根，你怎麼這麼淘氣呀？你淘氣的方式怎麼好這麼奇怪呀？來，咱去玩一遍。還要玩呢？來，走，撓媽媽的腳。哎呀，媽媽又來了！哎呀，我把門關上了。OK， 沒有眼淚，加啦！哎，還淘氣嗎？這羅根是又菜又愛玩，本來跟我們鬧就吃虧，還主動招惹我們。羅根，過來喝朱雀湯，給你做的湯，來喝吧。給你做的湯。不涼啊？不涼。什麼呀？我說不涼。這是熱的，咱們一點一點喝哈，給你做的一個湯。我是讓媽媽陪着我吃。媽媽陪着你吃香是嗎？嗯，好的。不讓爸爸陪着你吃啊？我這個裡面放了有香油，放了有紅糖，還有雞蛋。這個不是煮的，是用開水沖的這個雞蛋。這個叫做朱雀湯，一個 bird 的湯，其實是用雞蛋做的。有人告訴我說，吃這個朱雀湯可以讓身體變得死壯一點。OK， 大口，太小了，再喝一口。
哎，好的。OK， 这个猪血湯洛根喝了有半碗，耶，開心。其實喝點就可以，不指望他全部喝完，他只要能喝一點就非常開心了，很給我這個面子嘛。這次爸爸做的豬血湯好喝嗎？好喝。我也是聽別人說的，喝了這個豬血湯可以讓身體變得強壯一點。正好洛根前段時間甲流了嘛，沒有吃飯，吐了很多，也吃得少喝得少，所以給他多做2天豬血湯。既然洛根喜歡吃喜歡喝，也非常給我面子，以後我會多做一點。OK， 今天的視頻就到這裡了，朋友們刷到我們的視頻一定要點讚訂閱，拜拜。再來點星星，拜拜啦。對，再來點星星，拜拜啦。